今天是若瑟捞公节，教会奉圣若瑟在进入五月的时候，让我们来庆祝圣若瑟的捞公节。天教宗把这个节日在教会当中，为的是唤起每个基督徒。天主不是用武力来扩展自己的王国，而是以谦卑，就如同若瑟一样。以往在这个节日，各国都会炫耀自己的军事实力，甚至彰显自己的能力。教宗能够把圣若瑟五月一号让我们来庆祝，是有很深的奥义的，因为这是天主救赎以及天主大能的计划。今天又是五月一号，我们进入了恩宠的一月，因为在这一月之内，圣母的恩宠将如同雨露一样，来滋润所有奔赴到圣母台前祈求圣母的。所以我们面对着圣母，应该把自己的家庭，把自己的事业，把自己的儿女，把我们中国的教会，特别是现在在疫情迅猛泛滥的时候，我们祈求圣母来眷顾我们，俯听我们的祈祷。若瑟珠宝站里以往国际上呢，把无疑定位是国际捞宗节。其实我们知道，天主造人的时候，就是要让人管理运用万物。当人得罪了，当人背弃天主的诫命，寻求自己智慧，那么天主要求人要劳作，方可糊口。劳动创造财富，这句话呢，在信仰当中却不是这样认为的。有很多人就会认为，因着自己的劳动，就会创造很多的财富。相应的财富，我们能够因着自己的劳动获得。但是真正的财富呢，却不是因为劳动获得的。我也曾经跟很多人在分享这个话题的时候，我们看到，你比如说亚当的儿子所生下来的第一个儿子是迦因，第二个儿子呢是亚伯尔。迦因以务农，就是耕天种地，亚伯尔呢以牧放。所以到了丰收的时候，他们都把自己的劳动果实来祭献给天主。迦因因为辛苦劳作，又因为特殊的聪明，他把自己的聪明没有用到正当的地方，所以说他自己在奉献的时候，奉献给天主一些糠秕，也就是说次类的谷物，而在做分享的时候却燃起了黑眼，甚至迷下了自己的甚至迷失了自己的眼睛。可是他看到自己的弟弟亚伯尔，亚伯尔在做奉献的时候，却把最肥美的、最好的奉献给了天主。那么他都看到亚伯尔的祭献呢，一缕青烟升入天地，天主接纳了他的奉献，所以他自己心生嫉妒。我们看到下边的结果，大概我们可想而知。那么迦因就引导着自己的弟弟到了天地间，不管说是圣经虽然没有记载，我们可以无边际的去推论，可以去遐想。我们看到迦因领着自己的弟弟进入天间以后，便杀死了他。在这个方面呢，我们看到了人运用自己的智慧，并没有获得真正的祝福。我们又看到了亚巴郎跟自己的侄子罗特所选择的是肥美的平原，广袤的有雨露的地方，而亚巴郎所选择的呢，却是丘陵
却是山丘。在这一方面我们看到了天主真正的祝福，很多的人都说亚伯拉罕被称为是父源，蒙恩宠的父源，但是他们自己找不到亚伯拉罕蒙父的主要原因在哪里，就是因为亚伯拉罕敬畏天主。当他敬畏天主的时候，自然而然走到哪里就重建祭坛，就修饰天主所居住的地方，首先有天主的位置，那么天主自然而然地在人前祝福他，使他的牛羊成群，使他备受周围的人去羡慕，去光荣天主。所以我们今天应该知道，劳动不见得能够获得财富，相反呢，应该敬畏天主是获得财富的一个根源。因为敬畏导致人拥有智慧，拥有了智慧就能够运用自己的智慧赚取钱财，并且运用自己的智慧合理的使用钱财。钱财不要让我们成为钱财的奴隶。很多的人都会说犹太人他们是世界上最富有最聪明的民族，真的很多伟人，很多世界的大的专举都是因为犹太人发起的。不过我们可以说是这个马克思也好这些都是犹太人。所以犹太人他们自己的聪明智慧是来自于哪里呢？他们自己的聪明智慧就来自于对天主的敬畏。在圣若瑟劳工主保提醒教友们寻求圣若瑟的时候，我们不要光考虑着我们自己的努力。如果我们自己每天只是想着这个主日，也就是说星期日，我们要去劳作，去努力，去经商，去做买卖，是我们获得了利益。但是当我们自己栽不住财富的时候，那些财富呢就会从我们手间流失。所以你首先应该让自己的口袋也好，让自己的储存罐也好，千万不要有漏洞。而这些漏洞呢需要我们自己在信仰之内。当我们自己真实的对天主有敬畏的时候，天主会让我们自己赚取了财富，还能够拥有财富，并且成为富有的人。如果我们只是拥有自己的智慧，那么将如同竹篮子打水一样空去空来，只仅够我们自己当日的生活所需。所以在旷野当中，犹太人他们也是想拥有自己的劳作来解除饥饿，他们搜集了很多的玛纳，但是这些玛纳并没有让他们存留下去，第二天呢都腐烂了，发臭了。所以我们看到虽然他们辛苦地付出了，想利用自己的聪明智慧留下这一切，这些都发臭了，都坏了。如果他们自己真的按天主吩咐美色的，他们按天主的话去做，到第六天的时候，他们所搜集的这些玛纳呢比以往要多一倍，甚至第二天的时候也不会腐烂，不会发出恶臭。这可见遵行天主旨意的人真的是有福的。我们在今天的若瑟站里，我们看到更大的奥迹是若瑟把我们引导到了天主的救恩奥迹之内。因为天主如住在人类的生命之内，甚至如住在若瑟与玛利亚的家庭之中，让我们自己感觉到天主跟我们是那么样的近。若瑟也惊艳到了天主在他们中间，与我们人完全的一样，由婴儿变成小孩，甚至逐渐成熟，
这个成长的过程真实的看到了天主与人类的那种和谐共融。我们在今天的若瑟珠宝站里，我们能够随着若瑟的这种心态，感觉到天主让我们自己的生活现在有了价值，有了意义，现在充实了。我们的充实有价值有意义，或者是我们自己的喜乐，不在于我们自己拥有了多少，而在于我们自己找到了信仰之内的喜乐。就如同复活起来的耶稣站起来以后向门徒们说，愿你们平安。虽然耶稣所面对的这些门徒都是曾经抛弃自己、背叛自己、出卖自己的，耶稣并没有责怪他们，耶稣却说愿你们平安，让他们惊艳到耶稣跟他们在一起的那份喜乐。当我们自己进入我们自己的信仰之内的时候，我们自己的生活也有了意义，有了价值。因为我们在复活期曾经默想过厄玛忤的两个门徒，他们灰心失意的离开了耶路撒冷，要回到自己的家乡重操旧业。耶稣不忍看到曾经跟随自己的门徒灰心失意的重新回到自己原来的那种无望的生活当中，所以耶稣陪伴着他们。所以当他们自己反省的时候，他跟我们在一起的时候，不是我们感觉到心热如火吗？当他们自己在分辨的时候，他们认出了耶稣。这就是我们整个复活期一个最大的奥迹，给予我们每个基督徒，我们感觉到我们自己的生活焦急，我们自己的生活无望，甚至我们自己烦躁苦恼麻烦，那么我们为什么不让天主的圣言来陪伴着我们呢？当天主的圣言陪伴着我们，我们心灵都会拥有一份喜乐。当我们意识到我们自己在分辨的时候，所有参与礼仪的人他们都分食了同一的饼、同一的酒，都是同一的奥体，那么他也在人群当中向爱天主找到了耶稣，他就会把对耶稣的这份爱实施在自己的日常生活当中，是爱自己周边的每一个人。这就是我们自己信仰深邃的一面。当我们自己真真实实的付出的时候，就如同我们中国的古语所说的舍得舍得，并不是把自己所赚取的这一切独自的占有，却知道了舍出去分享给别人。我们分享的同时也获得了双倍的喜乐。所以让我们在这若瑟劳工珠宝节日，不要因为神父给我们分享了说劳动并不见得创造财富，而我们自己不去劳动，那是错误的。我们都应该去仿效圣若瑟，我们更应该请圣若瑟为我们家庭的珠宝。天父既然那么放心的把玛利亚跟自己的儿子耶稣托付给若瑟照顾，若瑟勤俭持家的美德是我们每个基督徒应该学习的表率，更应该让我们自己看到若瑟虽然在救恩史当中所起到的这种支打作用，因为他打起了我们走向天主的一个桥梁。然而在圣经当中却没有看到若瑟多少的言论，即便是若瑟在最困惑最失意最绝望想离开玛利亚的时候，他也是在梦中得到了天主的支持，他去接纳了自己所不愿意接纳的这种痛苦。但是当他意识到自己所接纳的是耶稣的时候，他便找到了自己的喜乐。所以我们每个基督徒虽然时间有限，我们不能够分享多少，